我们开始画这个冬姿啊，冬姿呢，我会先画一个这种，穿着一个运动装的一个这个动态啊，然后呢，再画一个穿着普通衣服的啊，这样的话，它这个通过我们通过这个对比呢，我发现它不同的一个区别啊，不同的区别。啊，注意这种大的框架，啊，这个还是非常重要的。然后脖子。啊，体型呢一定要去把它给画准确啊，画准确了。啊，这个腰呢，它是弯啊，胸廓这块呢往前挺，啊，抬头挺胸这样的一个姿势，注意这个比例啊，就是这个比例关系。高一点，就我们一旦是在画的过程当中啊，画的过程中发现哪上面的哪些。地方有不准的这种情况呢，马上去改，啊，不要等到后面，后面呢可能这个就忘了，或者说是画着画着呢就容易忽略了，很容易忘掉。啊，像这种概括的这种框架啊，这种框架呢，要给它响亮一点。啊，这个是什么呢？这个就是我们前面讲过的、训练过的这个概括型，啊，概括型，啊，重要的。
好，注意一下这个斜度啊，注意这个斜度了。你看这种力度啊，力度要给够，给足啊，然后啊，你看这个概括的这个大的这种动态啊，这种动态这个型呢，就首先就非常的细了啊，只有这个细了之后呢，它其他的才能够更加的深入。然后这边呢还有啊，先画他的腿啊，腿呢到这儿上来，啊，注意这个手的这种形态。这个趋势呢还是很关键，还是很重要的。啊，就是差1毫米，我们只要发现它哪不舒服，就给它赶紧改过来。啊，赶紧给它改过来。好，然后头部啊，再细一些。就包括这个头手啊，头手脚这些东西，我们给它这个位置啊，就是它的这个位置关系还是要比较准确的，这个是非常非常重要啊，因为到后面我们避免不了啊，这个头手脚深入呢也是非常重要的一个环节，也是需要来去认真对待，所以那个地方我们还是要去仔细的深入一下。好，我们开始啊，开始画这个。现在我们用这个炭笔呢来去走啊，注意你看这个概括的时候，这种形感啊，形感是非常重要的。那这个是前提啊，这个画好了之后，我们后面呢才能够更好的去表现啊，更好的去表现。我们来去画它这个
具体的东西啊，具体的东西。啊，大字动态呢，还是需要。就抓大感觉，那这个注意这个小的这种五官啊，我们不画细节啊，大的就是这些，千万不要把这个下颌角这根线一下勒过来勒死了，那就不合适了。啊，注意这个发型啊，发型还是放松的啊，它这个型。分组啊，你看它这个每一组它的长的这种趋势和动态感觉是不一样的。啊，长的这种趋势和动态不一样。啊，这是它的一个头上面的一个部分，然后我们注意一下它这个脖子底下，这是什么呢？背光，啊，这是背光。啊，这个方一些。你看我们这个笔呢，它是一个侧面啊，是一个斜面，所以画的出来这种线条变化呢，还是比较多的。
啊，就是这个一个关键点。好，远处的胳膊，我们给它跟上啊，就从上往下画，非常的流畅。其实我们通过这些呢，也能看得出来，就是说后面这个环节呢，其实非常简单了。至于用笔用线呢，其实学一下就能学会。难度在于哪呢？难度在于这个前面的一个形啊，形呢一定要把握准了，这个是比较难的。啊，这是这样的一个动态啊，注意这个弧度啊，这个弧度是非常重要的。然后下来啊，远处的一个啊，这个呢可以实一些啊。啊，这个呢，侧面啊，侧面。啊，这是它底下一个阴影。好，我们看得出来啊，就是说它也比较深入了，然后再下来。
哎，这种力度啊，这种扭的这种力度呢，要给它画出来。啊，这是冬姿啊，冬姿，就我们看它这个，包括这种用笔啊，就是说该是放松的啊，要放松，这个很关键啊，就是不要这个线呢，一定说的是线条，那这个里边大部分都是这种感觉啊，都是这种感觉，这种感觉，或者说是啊，你看有些地方像这种都是磨出来的。啊，这种感觉像这种按摩这些东西，所以说它是一个相对呢比较啊比较松动的啊，并不是一个就是说一定是线条勾的，就是都是这种线啊，那种线呢它就画这种比较就是说衣服少的这种情况下呢，它就画出来它就显得比较空洞啊，非常的空洞。好，啊，这是一个大的一个蹲姿一个动态，然后看他这个，他这个胸廓，啊，胸廓的这种侧面嘛，它也是这样，啊，这样的一个感觉啊，后面，然后到臀部上怎么呢？它就成了。这样的一个动态了，啊，这腰呢这样的，就是这个胸廓，这个上半部分是这样的一个动态，然后下半部分是这样，啊，然后腿上面是这样子，然后这边的腿呢是这样子，所以说一定要注意它这种，三体肌啊，我们三体肌这个是非常重要的。